大家好，我是冰火。最近忽然喜欢上了抄鱼，今天又去一个人不多的海边，去试一试，练一练手。我没有什么经验，完全属于瞎猫带死老鼠。不一会儿，就抄了2条，不算是大，也不算小的鱼起来。在这个礁石很多的地方，发现了有几条大鱼。估计有2斤重吧，结果就在这儿斗智斗勇了一下午，还是没有抄上来。大鱼特别狡猾，顺手搞了2条不大不小的。好大！刚才问的渔民说特别好吃，这个鱼，你看，好大一条。放进桶里来吧。渔民说这个特别好吃。哎呦，有刺，别去，没有手套，别动嘛！一阵，你直接把它倒进去。好，一再来，好，好，进来，进来。就这样沿着沙滩走过去，走过来，搜寻鱼的踪迹，然后给它抄上来。戴了一个偏光的墨镜，特别容易看见水下。太阳开始西下的时候，看看我今天收获了多少，盘点一下。今天收获还不错，有这么多，比钓鱼感觉还来得多一点。今天抄的鱼好喽！小鱼做了一个鱼汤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